让我们有请下一位，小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北。再坚持一会儿啊，马上就录完了啊！今天我感觉录的都不是脱口秀大会第3季，我感觉录的是一做到底。哎，做的给我难受的难受坏了啊！因为我一开始的计划呢是这个赛制，你们也知道啊，一共有50个人，对吧？然后晋级25个，淘汰25个。我在想有没有这种概率，先淘汰25个。我失算了，我失算了。脱口秀现在还是挺厉害的，挺厉害的。还有几个混子啊，但是他们是我的好朋友，我就不提了啊。其实气氛挺好的。哎呀，现在有50个人了，大家随便聊一点好吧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因为很多人都不认识我，对不对？我叫小北啊，然后我现在是一名全职的脱口秀演员。然后我上一份工作呢，跟这一份工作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之前的工作是做美妆博主的。没看出来吧？我这个德行也能做啊！当时我做美妆的时候，你知道，当脱口秀特别火。我现在做了脱口秀之后，美妆又开始火了。我这个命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改行都赶不上热乎的，真的很惨啊！哎，我很喜欢看现在的美妆视频，因为我觉得现在短视频太厉害了，滤镜很厉害，你知道。而且我觉得人真的会不自觉地修饰自己，真的会不自觉修饰自己。前2天我跟你们讲个故事，我约一个女孩出去吃饭，我约她吃饭之后，开始发现我自己不自觉开始修饰自己了，甚至变得有点虚伪，虚伪到什么程度你知道？那天我刚跟她进餐厅，我就开始跟服务员说谢谢了，变得十分有礼貌，然后还很绅士，你知道，拉椅子让她坐下。这要放在我初中，把这椅子拉很远就不错了，你知道吧？我还让她坐下，我让她坐地上。那天我已经虚伪到什么程度了？给你们讲一下。那天是我们第1次见面啊，然后他就开始问我一些问题。他说：“小北，你平常有什么爱好吗？”我说：“我平常喜欢看书、看展、看天空。我从来不会看这3样东西。但是我觉得好的关系就是这样，你知道，我在修饰自己，他知道我在修饰自己，但我们不戳破，你知道，保持一个很合适的距离，你知道。然后那天我们聊得真的很开心，回去之后他又不回我微信了。但我知道不是因为我的修饰，因为现在女生都喜欢另一种修饰的男生，就是那种朋友圈经常发自己身材8块腹肌那种男生，你们经常见吗？然后他们每天在网上就是这个德行，在朋友圈那些照片就是这样，就这样。我真的很讨厌他们，但我很理解他们，他们就是为了让很多女生觉得啊，我是那种很健康的男生。其实我跟你们说实话，他们不是，他们就是为了吸引你们。真正健康的男生是那种凌晨5、6点跑步的大爷。他们是真的想多活一阵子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就是我80大寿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是真的想多活一阵子。而且我跟你们说，真正健康的身材，我觉得应该像我这样，就是看起来很瘦，但是有肚子。我给你们形容一下我的肚子，我的肚子什么样子？我的肚子就像啤酒倒快出冒出的沫一样，我一坐下，我肚子会流出来。给你们展示一下。我很喜欢我这个肚子，我觉得很可爱。而且跟我这种男生谈恋爱会很开心。你看，比如我们吃完饭之后，然后吃完饭之后我说吃得好饱呀，摸一下自己肚子，安慰自己一下。要是跟那些8块腹肌男生吃饭就很奇怪，他说啊我吃饱了，咯了咯了咯了。小北，跟这种男生谈恋爱会开心吗？根本不会，你知道吗？怎么会呢？跟那种结婚啊，老公家洗衣机坏了没关系，拿过来，咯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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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洗干净了。而且啊，根据我这2天观察，我几乎没有见过那种结了婚之后还有腹肌的男生，基本肚子是越来越大，你知道？那种40岁的男生啊，跟怀胎5月一样；50岁的跟怀胎9月一样；60岁的跟怀了个哪吒一样，很恐怖，真的很恐怖。而且我觉得像我们这种男生比较坦诚吧，因为我们跟你们谈恋爱之前就告诉你们，我们肚子就这德行了啊，不可能再好了。最好要这样了，知道？最好要这样了。
希望你们能够喜欢有肚子的男生啊，毕竟腹肌是短暂的，肚子才是永恒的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小北，谢谢。谢谢小北，罗老师是不是又有共鸣了？他提到那个40多、50多的那些肚子的时候，我非常不悦，但是灯已经拍完了，所以就完全无法挽回了。对，但整体上确实非常优秀，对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很好，好听。雨欣姐呢？哎，他居然有点深度啊！刚才对，有思他想是一层层剥下去的。他假装没有思想，对，假但是他装不读书，其实很假装不看还挺天空深。的。经常看有思想，天空有思想，有思想哈！来，啊！那现在呢？大众的呼声在这里。小北要不要指认一个你觉得不配坐在那里的换出来？我觉得这个可以。太狠了！我指啊。你还真指啊！我没指，我没这样。他我们恭喜小北晋级。我觉得今天沾了很多观众的光，因为观众到后面就很善良，然后他们想让我们过，而且就是气氛也很好，就这样我已经就挺满意的。他上来是丧丧的那种演，我觉得他就应该就是奔着淘汰去了，然后亮了2盏灯，他发现哎自己好像可以搏一搏，那个气儿马上就上来了。在那样的一个疲惫的状态下，他发挥出120分的状态，然后特别好，他特别配得上晋级，他配得上晋级。因为我们这个赛制呢，确实没有前人的经验，那我觉得既然观众也同意吧？好，我觉得我们还是这个规则。我经历了非常多轮波折的心情，整个人的状态都是非常非常疲惫的，但是我只想把我自己演好。好，我觉得我们还是这个规则，只要能得到3灯就晋级。让我们有请 Nora。大家好，我是 Nora 啊，我是你们的收工信号，好不好？那我是一个上海人，我可能是现场唯一一个上海的演员。说实话，我在最后发现我是最后一个上场的时候，不停在安慰自己，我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都是客人，那我在白天呢是一家快销企业的销售总监，然后晚上呢会讲脱口秀。